大家好，我是俊妈，今天给大家分享这款波浪花边的织法。它一组花27针，圈织7的倍数，片织7的倍数加6针。下面我具体演示一下。我们首先来起针，绕线一圈，套一个活套，把它挂在左边针上，在这个线圈里边织一个下针，挂在左边针上，再织一个下针，挂在左边针上。每一针都这样起，起够我们需要的针数。针起好了，第一行织上针，第二行织下针，接下来第三行、第四行、第六行都织的是上针，第五行织的是下针。我这里就不演示了，已经织好了。从正面看，就是三行上针，三行下针。现在我们织第七行，第一针巧下，接下来织五个下针，四、五，加上这第一针就是6针了。第七针我们把针从前向后这样绕过去，然后把第七针这样穿在右边针上，转到前边来，又穿回左边针上，把这第七针织一个下针。后边我们就重复上面的织法，六个下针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把针从前向后这样绕过去，第七针穿在右边针上，然后再从后向前绕过来，又穿回左边针上，第七针织一个下针。这个波浪花边就织好了，后边我们就这样重复六下第七针这样织，到了最后结束就是六下这个花边。我就分享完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。想看更多的视频请点击我的头像，谢谢你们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